안녕하세요.롤프로경기입니다. <poco> <game> 오늘은 중국 리그 오브 레전드의 전설 샤오니바오 선수의 압도적인 경기를 가져왔습니다. 챌린저 랭크 탑 라인에서 펼쳐진 이렐리아 대 뽀삐 매치업. 단순한 이렐리아가 아닙니다. 바로 챌린저 랭킹 1위 이렐리아 장인의 플레이죠. 라인전부터 6킬 2데스 0어시스트라는 경이로운 KDA를 기록하며 상대를 완벽히 제압한 경기. 이렐리아로 뽀삐를 이렇게까지 압도할 수 있다니 과연 어떤 슈퍼플레이가 나왔을까요? 지금 바로 확인하시죠. 지금 三重药剂有一点说法吧，加强了，带是可以带，可以带的。六级那波，如果说只是打一波的话，三重药剂六级那波还是蛮强的，没什么毛病。只要打一波的话，六级那波有那个把他炖惨了。 挨不着了，A B。左手像盾升二了，我先一中丢 A A 挂火。他升二了没有用，不行，不要放 Q 就行。是不是？他会死，你不要放 Q，等他交 W 就行。你不能着急忙慌的把 Q 给放了。 那是不行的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兵嗑药，再 Q，再 A 兵，A 兵这里可以身上、啊。哎，完了，这波嘎了兄弟。放个眼，死了，死之前这里放个眼，不让他卡线。他他控线的话，他会掉血。他进这个草控线会掉血。不过他丢肥皂、啊。 主要下来这个一没有那么好，下来这个一没有压到起身。就是一千个人全都翘首以盼你说的每一个字。不过我把兵都吃完了，少也是少一波兵了。瞎子是树伤来抓我，还行吧，这个线没有亏特别多。这波他踢回来的时候就应该想到。 这波他踢回来的时候就应该想到那个瞎子会会来抓我，手上留捏一下 E 就行了。对的，没有压到起身，压到起身说不定能换掉波比，不过也不一定，那只是假设，假设能换掉波比。不过这一波确实确实活不了，不可能能打赢波比和瞎子。 一到波比的话，有机会能换。我们是想要安全还是把这个线放回来，瞎子现在在下。 到没有一到，往前走，给他给他吃那个盾，没关系，他打不过我，波辉一因为满被动的刀妹 A 他是绝对不不虚的，怕的是什么？被他拉扯，不被他拉扯的情况下是绝对能 A 得过。那波波比的平 A 是没有伤害的，他的平 A 不痛，他是要靠技能打，出靠 Q，靠拉扯刷盾。 来个吸血鬼结账，我用一、e、逼他走位，不让他跑，不让他拉扯，他就一直走。最后这个一、e、就算不中了也无所谓，因为我要的效果已经达到了，就是他一直被我 A 的这个情况已经达到了。如果我一、e、早早的丢了，中了，都不一定能杀。但相反，这种一、e、虽然没有中，但给到了四点五秒的那三点五秒的这个压迫时间，这三点五秒够我 A 四五下了。 这四五下，A 完之后波比基本上没什么血量，直接 Q 起手 A。你看老规矩啊，开药，然后用 E 逼走位，直接给波比挂点火 A 他，A 他，然后一个 E 拉一下，没关系，开 W 打就行了。哎，可惜了，就断了，有点可惜。 这线他不该动，他不动的话是好线，他动了就不是好线。没一刀波比啊，波比开 W 加速走的太快了，不好易中他。一刀就好了，一刀就双杀了，差一点升六，可惜的。我没有点亮奶奶的灯笼。 老朵差一点，啊，瞎子瞎子，你有本事你再来，我直接给你弄死。丢 W q。还是老规矩啊，Q 七手打他，打波比就是 Q 七手。你不讲道理，你直接 Q 七手 A 他，让他拉扯，让他走位。一不一的中是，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是不让他拉扯。但凡一中了，他肯定死。只要他过来的就 Q 起手。 那他没法皮，过不去啊！不好杀的这小子，现在不补刀了。你看，就是这样的，你 Q 过去，你连一刀都 A 不出来，直接给你弹开。不过弹开也无所谓啊。 他 W 就 W 呗，无所谓啊。他如果没反应过来，你就继续 A 了。他反应过来了，你就走就行了。就像刚刚那一波一样，他反应过来你就走就可以了。 炮车没补到，我操！先去做个眼。控大线啊，五十七刀打二十七刀已经足够了。我兄弟们的声音依然随风远扬。把线放回来。 我从没想要成为领袖。目的是放线回，放线回再打，追过去摸一张，等到骸骨掉，摸掉骸骨之后直接 Q 起手气，用 E 避走位，再一，好、啊，中了，直接多打点血量。我的五有四十二种形体。 他们只看得到一种。反正不给他补刀就行，他补刀的话就只能补一个两个。真难杀、欸。 杀完还吃不了塔皮，因为瞎子要来了。<coughs> 波比没闪，太难杀了。 哎，很正常啊，翡翠就是容易输啊，这把还不一定赢呢。嗯，对面这个阵容还挺克制我，瞎子、一脚，那个会，还有波比，把线放回来补尾刀。 先放回来，三十九刀对七十九刀，差多少刀？差四十刀，对吗？目的达到了，看到没？看到没有？这就是三 Q 定律，这就是 Q 七手，兄弟们，这么难杀的波比，只要他一波没反应过来，这就是 Q 七手直接给他带走。 但是但是你不用这个方式，你真的杀不了他。你用 e e 中他的没有用，你用 e e 中他的，你想 Q 他有 W，那你不 Q 他 W 跑到这了，你再 Q 就没有用了，没有意义的，懂不？所以打波比的时候一定要 q 起手啊。 哎呦我去，这打走，那拆塔。下波再拆了，瞎子可能啊，瞎子在下，那这波可以直接拆。这波可以当着波比的面把塔拆了啊！一百刀打四十四刀。试试试的 当然是 Q 波比三下呀、啊，打出三次 Q 的追击和伤害，这就叫三 Q 定律。不用大招的情况下，打出三个 Q 的追击和伤害。是是这你看，意中的你再 Q，你是不是就没法 Q？因为他会在被你意中了的时候开 W。 瞎子也不得行啊，瞎子，蛋瞎,瞎子逃跑能力还挺强。刚,刚说完就死了，瞎子。 把他的野怪给他反一反，瞎子不是前面连抓我两波吗？待会也去蹲蹲他，他就老实。了。待会也去蹲一蹲瞎子，瞎子就老实了。大家蹲一下。 买、哎、这把，买个智慧默认吧。我瞎子应该在下路。哎，这瞎子。刷野都不刷。 在這,这里这里蹲他一下吧，下子在下的在下路挂机呢。 OK，报仇成功，再把他把蛤蟆给他刷了。<coughs> 这波拆拆一下下塔吧，待会去去搞一下他那个红 buff 那里，看能不能来得及，应该来不及，来不及就算了，身上三千多块钱。我在抓人，这瞎子他不玩。 他好好刷野的话就会被我打死，但是他不刷野，我要整他。他抓我两波，我肯定要抓一回抓一波回来的。在找瞎子位置呢。我前面在这里等，没等着，然后过了一会儿在这里等，没等着，然后想去下路，发现也不行，然后我就想闹一圈去给他整一整。点啊对面，六个头，十五分钟就点。